师父仙事前曾与我交代，四象门内一处藏宝室，想必那些秘宝便于其中。只是我方才把师父的房间和所有可疑之处全翻遍，半点蛛丝马迹都找不到。我在盘天岭住了十几年，从来也没有发现过什么机关暗门之类。这下找起来可有的累了。风姑娘，尊师临终前所说的四象法仪可有什么含义？四象门所用的方位自成一套，和一般奇经八卦大大不同。四象法仪便是依此推演的一套移形换位的口诀，四象门弟子都会这套法仪。风掌门，依贫僧之见，贵派的四象法仪可能和我们阴阳师的六人式法盘有些相似。既然上面记载的都是方位阵型，若依贵派口诀来加以暗动，或许能触动什么机关。我倒没想到这一层。然而盘天岭上到处都是四象阵图，大大小小的有几十处。天色也晚了，今晚大伙儿就先在这里过夜，我明日再请师弟们彻查一遍所有的四象阵图，大家以为如何？既是如此，那就叨扰一晚了。风姑娘也累了一天了，咱们就早点安歇吧，别要碍了人家休息。是啊，不过唯独阴险地里不可太早安歇，揽月阁的月色一个人独享太可惜，别浪费了今夜的良宵。上官大哥，你又来消遣人家了。哎，我说上官老兄啊，你把事情说得这么明，他们反而不好意思，这岂不是大帮倒忙？咱们只需装作不知，大睡其觉便是。哦，还是显于前辈有见识，大伙都听到了，咱们回房休息去。走吧走吧。风姑娘，刚才大伙说着笑的，你可别太在意。我明白。殷大哥，你也好好安歇吧。那你，何故又生气了？夜色这么清凉，我却翻来覆去就是睡不着，好像心里不知为何紊乱不已。不会是有什么事要发生吧？掌门石仪，我最不想要的东西，结果最后我还是得坐上去。如果大师兄不跟我争这个，如果当日的惨事没有发生，或许师父现在还好好的活在人间，结果我是再也看不到师父坐在这石椅上的模样了。师父，您的灵魂还在这里吗？师父，您就这样突然仙去，徒儿匆促间接任掌门一职，实在惶恐万分。莫说徒儿年轻时浅，不足担此大任，眼下见邪不日便会复活蚩尤这个上古邪神，人间前途多难，存灭尚在未卜。师父，您老人家在地下，可得保佑殷大哥能带我们打倒四邪，保得人间平安存续。风姑娘。殷大哥，怎么了？一个人在那里发呆，该不会是身体不适吧？不，只是不知怎的，就是没半点睡意，索性来这里想点事情。殷大哥，你呢？哦，我也是，想是今晚房里有点闷，上官兄的鼾声又格外起劲，所以决定起来走走。没有碍着你吧？这里没有旁人，对我说话不用这么见外。殷大哥，既然你也睡不着，那么陪我说说话好吗？好啊。风姑娘，你想聊些什么呢？殷大哥，你答应过我，当我们独处时要叫我月儿的。啊？哦，我记得，只是平时叫风姑娘叫惯了，一时改不了口。
其实，当在木教驿站，我就听见你叫我月儿了。哦，因为那时你若施展禁法，形同自杀。我为了要阻止你，情急之下。这我当然明白。不过，当时听到你这么叫我的时候，我真的是好高兴。也幸好那时我没死成，不然就再也听不到第二次了。所以殷大哥，现在是不是能再叫我一声月儿？我真的很喜欢听你这么叫我。月儿，我。殷大哥。掌门师姐，不好了，不好了！齐师妹，你身上的伤是怎么回事？有个妖女，率妖魔攻上盘天岭来，对方攻势极猛，师弟们抵挡不住，已被他们攻入了银日观。请掌门师姐尽快退避。有这种事，为何不早点通知我？敌人似乎对盘天岭的地形十分熟悉。一开始就居中截断银日观和紫修殿通路，然后反向包抄回来，我们三面被围，死伤甚重，侥幸未死的只能分头逃出。我好不容易逃进银日观内，赶着来向长门师姐报学。殷大哥，一定是韩无沙那贱人，他是冲着咱们来的，你快去叫醒大伙，咱们合力抗敌，这回一定要韩无沙血债血偿。齐师妹，齐师妹，死到临头还想要我血债血偿，真是天真的可以呀、啊。韩无沙，果然是你这没死成的妖女。殷大哥，我们两个对付不了这许多，你快去叫醒大伙，我来挡住他们。胡说，这许多敌人你一个人挡得下来？还是由我来断后，你去向大伙报讯。殷大哥，留下来断后的必死无疑，我不能让你这么做。哈哈哈哈，你们小两口真是情深意重，老是争着谁要先死。反正我今日要血洗盘天岭，你们谁先归天不都一样吗？月儿，既然咱们谁也不愿先逃，我看不如一起和他们大战一场，胜算还来得大些。没错，殷大哥，就算是死，我也要和你死在一起。月儿，哎，小两口多亲昵呀，想同生共死。好，我就成全你们，让你们一起归天吧。上。呀吼，好大的动静，我们来也。还好我们没来晚。殷公子，风姑娘，你们都没事吧？我们没事，你们来了就好。这么一堆敌人，单凭我们两人实在应付不了。又是你这妖女，竟还敢在自己找上门来。之前被你逃掉，这次我一定要亲手为兄长报仇。看来韩无沙这次是势在必得，带来的妖魔尽皆凝猛精强，大伙可千万大意不得。哼哼，既然你们全都到齐了，我也不能再袖手旁观，领死吧。不对，这韩无沙和上回交手时大大不同，我连番几次猛砍，似乎都没伤到他分毫。他会不会和那鬼魄狮王一样，有什么禁制护身？你们此时察觉倒也不算太蠢，告诉你们也无妨，盟主赐我一件护身法宝，叫做三魄鬼眼，
只要我有此物在身，任何剑法咒术都伤不了我。糟了，听说三魄鬼眼是极狂魔地下的凶眼淬炼而成的鬼物，此物内塑无数邪魂利器，足以挡却兵刃术法之机。他身上既有如此邪物，咱们要赢只怕很难。任他再如何厉害，我就不信用本派至阳剑气破不了这鬼物。殷公子，有许多神兵魔器之能远非人力所能及，硬拼无益。我以为咱们还是先退再说。师父的确说过，这九曜之厅底下有个秘密宝库。不止如此，我还知道这宝库有通往山下的密道，如果我能找到宝库的机关，一切就还有救。只可惜韩无杀这婆娘不会发好心让我们慢慢找，如果你现在还想不出来，咱们就得陪你到西天慢慢想了。那机关的所在，四象法仪，四象法仪，我明白了，如果机关是在这大厅里的话，一定是在那里，不会错。大伙帮我挡一会儿，我这就去启动机关。知道了，咱们这就帮你略阵。可以暗动。我回想起来，师父曾告诉过我，密道的结语依次是无望、幻、吕、灵，那么只需将石雕左右合到相应的卦位即可。石雕左侧顺序是天、风、火、地，右侧是雷、水、山、泽。小时候师父为了让我记住，还曾为我编作几句小诗。无望所对的即是河势惊龙吼，阴阳霹雳轰，左边的石雕是天，那么右边的便是……对了，无望的卦位即是天雷。易经有云，天雷无望，是天下雷行，物与无望，天下在打雷，万物不敢妄动。是日角摇孤树，波声雁钓台，左边的石雕是风，那么右边的便是……对了，幻的卦位即是风水。风水幻是风行水上，把水吹得四处散开，如人心涣散一般。雨所对的即是青红一岔开，风头千丈雪，左边的石雕是火，那么右边的便是……对了，吕的卦位即是火山，吕焚其次，丧其同谱，逆吕如野火漫山漂泊。林所对的即是山川增秀色，雨露足平生，左边的石雕是地，那么右边的便是……对了，林的卦位即是地泽，池泽之水灌溉地上万物，万象生生不息。成了，原来密道入口真在这里。密道的机关和入口都在掌门石座上，真是令人意想不到。好极了，大伙赶快退入地下。可恶，事到如今只好用邪咒把你们全都烧杀于此。烈、炽、风、叉。且慢，这是我的三魄鬼眼。在天法雷皇真法之前，没有不能破的鬼物邪阵。你的护身禁制已经没了，如果识相的话就快快离去。居然会有这种事，你们给我记住。这场仗还真是惊险万分。是啊，幸而子峰大姐又祭出她的私房法宝，不然那韩无杀还真是难对付。不过子峰大姐啊，既然有这等法宝可用，你何不一开始的说清楚，咱们这场仗也不用打得这般心惊胆战。非也，我刚才是骗她的，光凭风雷禁域还毁不了三魄鬼眼，只能使她暂时失去效力。三魄鬼眼的邪力不用半炷香的时间就会回复，这只是逼他退走的权宜之计。即使他发现自己被骗后再次找上门来，那时咱们已经退入地下，他也无可奈何了。子枫姑娘此计着实妙极，不过韩无杀有三魄鬼眼护身，终是咱们将来的大患，难道就没有方法可将他毁掉？
三魄鬼眼炼制极难，要将它毁去自然也非易事。据我所知，只有威力强大的神兵才能克制三魄鬼眼的妖力，至于要将它毁去，只怕非一时三刻可成。殷大哥，子枫姐姐，仙师的宝库中收藏有他老人家的毕生珍藏，其中不乏各式神兵法宝。子枫姐姐，咱们这就下去看看，或许能找到什么合用的宝物。说的也是，咱们这就下去拜见灵山前辈的收藏吧。方才那密道的机关果真在掌门石椅之上。四象大难时临危受命，我还曾抱疑患忧，然坐上石椅时不由多想，竟如此也谋得了绝境转机。师父，这就是您留给我最后的教导吗？这么一道久无人知，竟然滋生邪意，诸位当心。总算是暂时摆脱了这些妖物的纠缠，为防敌方再次来袭，我以为咱们还是先关上上面的入口再说。这我也明白，但我也不知道机关在哪里。风姑娘，既然密门是从上面打开的，那么关门的机关枢纽就一定在此地，你不妨在这附近找一找，或许尊师在哪里留下了什么信息。嗯，说的也是。风姑娘，这许多珍宝典籍莫非都是灵山前辈？仙师曾云，他在45岁之前热衷收藏各种宝物秘书，这里想必就是他老人家几十年来的珍藏了。紫云空统两派妄想并吞本派，想来也是为了仙师这许多珍藏之故。哎，这小木盒上写着爱徒寒月清奇，这是师父留给我的吗？里面是一封信。原来如此，师父原就料到这藏宝室之秘可能无法亲口向我明言，若我能参透四象法仪的含义来到这里，自会看到这封他留着以备不时的信。灵山前辈不愧是一派宗师，他老人家思虑之细密深远，是非我辈所能及。关门的机关位于西南角书柜最左手，紫薇真传之后，另有一条下山密道，机关位于西北角书柜七星玄论的典籍后，密道需在关门后方可开启。等等，有妖气！糟了，看来已经迟了一步。好在寒雾沙似乎只是派些手下来探路，若是如此倒还不要紧，等快关闭入口就行了。这就立刻按照师父指示前去启动机关。风姐姐小心点。这些没死成的家伙就放心交给我们大伙了。那就拜托大家了。紫薇真传。好极了，入口看来已经关上了，剩下的敌人已是瓮中之鳖，咱们一个都别放过。大侠就是我。这里收藏虽多，但无暇一一细找，我只来得及拿这几样东西，希望能派上用场。啊，无妨，这些东西是灵山前辈的收藏，是他老人家留给你和四象门的资产，咱们本就不宜擅自取用，眼下还是赶快下山要紧，免得寒无沙又率众攻来，那时刻就难以抵挡。嗯，我这就去开启密门。哎，那墙上的侍女画像好像风姐姐呢。这画像像我。听你这么一说，风姑娘和那画像中的女子在眉宇之间的确有几分相像，不过画中女子年纪要比风姑娘大上许多，画的并非风姑娘本人。和我很像，这是怎么回事？风姑娘，尊师没有向你提过双亲的事吗？没有，师父只是跟我说过
我是个父母双亡的孤儿，他见我年幼可怜，才千里迢迢将我从西域带回中原，收为关门弟子。但要是这画中人真如紫凤姐姐所猜测，是我娘的话，师父为何要将她的画像秘藏于此？风姑娘，其实倒也未必就是如此，只是此中内情过往，恐怕只有灵山前辈和画中女子知晓。你若自己妄加揣测、胡思乱想，我想未必是件好事。是啊，以灵山前辈的性子，想必会留下书信交代此事。咱们还是等过了难关之后，再回来好好查看、推敲一番。嗯，这样说也没错。哎，那柄剑是刀刃全红的短剑，好奇特。风姑娘，那柄短剑似非寻常之物，我想还是不要碰触为宜。可是不知怎的，我就是很想把它带在身边。怎么了？不知怎的，我有一股很温暖的感觉。糟了，这柄短剑会不会是被下了什么邪咒？这柄剑上有很强的灵气，好像是人魂遗留下来的思念。人魂的思念，当是如此。不过依我看来，这灵气应非邪物。风姑娘，你现在可有感到身体不适？都没有，只是觉得握剑的手掌微微发热。那应该无大碍，我们就把它带走吧。这密道黑沉沉的，也不知通往何处。困在这里也不是办法，只有冒险一探了。咱们走吧。哎，这里不就是下山的密道吗？没想到出口藏在这里，不知师父当初是如何建造这些巧夺天工的机关的，想必是花了偌大苦心。的确是令人意想不到，灵山老鬼果然是不简单。啊，韩无伤！糟了，看来还是迟了一步。盟主这次派我偷袭盘天岭，严命我不可让任何人生离此地。没想到我处心积虑，还是给你们发现了这条密道。若非我发现的早，抢先一步来此阻截，之前的布置都会付诸流水。好个妖妇，咱们多次留生路给你，你却执意要死缠到底。今天说什么都不会再放过你了。你这莽夫想死也不用急在一时，我设下了死府尸帐，等时辰一至，这盘天岭上什么活物都不会剩。我就算损耗真元，召请天魔诛妖，也要把你们留到法阵发动为止。反正有剩下的四象门群弟子陪葬，我担保你们这一趟走得不会寂寞。韩无伤，你好狠毒！就算我们能杀出一条生路，也不能坐视四象门就此覆灭。大伙儿合力截杀韩无伤，别让他有机会发动法阵。破不了三破鬼眼，你们也想杀我？上次不小心被你们给骗了，这一次我倒要看看你们怎么截杀我。少啰嗦，打不过也得打，老子和你拼了！哦，好奇怪，这柄红色短剑越来越热，特别是在靠近韩无沙的时候。糟了，该不会是有什么诅咒在上面？在这种时候，那柄剑上明明没有邪气，我应该没有看错才对。等等，莫非这柄剑能感应到三魄鬼眼的妖力？虽然其貌不扬，说不定这柄剑是三魄鬼眼之类妖物的克星。风姑娘，待会儿靠近韩无沙后，试试将所有的气集在这柄短剑上刺杀他。我明白了，待会儿我就试试看。
天真的傻姑娘，你以为凭那柄短剑就能？三魄鬼眼，我的三魄鬼眼竟然……太好了，风姐姐，这柄短剑果然是件不出世的神兵。不过毁了三魄鬼眼之后，他的灵气也尽数消散了。我们得到这柄神兵，其实之巧，想必也是上天的旨意吧。什么上天的旨意，少笑死人了。就算没有三魄鬼眼，我一样能杀尽你们这些下众，都给我死吧。好个妖孽，如今你的护身禁制已失，居然还想妄言逞凶。这婆娘已经穷途末路，咱们何必和她啰嗦，痛痛快快的送她归西便是。话虽如此，只怕她被逼到穷地之时会拼死反噬，大家还是小心为上。我不相信我三千年的修行竟然敌不过一群凡人。盟主，救我！寒无沙原来是条修炼三千年的蟒精啊，他本是可以修成正果的，只可惜堕入了魔道，以致今日落得这般下场，实在也有点可怜了。非也非也，寒无沙的凶残凝恶乃是蛇类天性，这是修成正果也改不了的。今日他把我们逼到这步田地，若非风姑娘短剑的一击，只怕如今在天上可爱可怜的会是咱们呢。上官兄这么说也没错，三魄鬼眼的威力无比，多亏了那柄短剑，咱们才能侥幸获胜。说是那柄短剑救了我们也不为过。风姑娘，那柄朱刃短剑怎样了？已经毁了，剑身的灵气四散，现在这柄剑就和凡铁没有两样。啊，怎么会这样？说也奇怪，在我将气劲往剑身聚集之时，这剑就像知道我心思一般，笔直的就往他身上刺了过去，剑上的气劲一鼓作气击破了三魄鬼眼，然后就四散消失了。这柄剑外表并不显眼，没想到在你手中竟然如此神异，像是他与你灵韵相通之故。我想这柄剑被师父珍藏在藏宝室之中必非偶然，说不定他和我有很深的关系。自从拿到这柄短剑后，我就一直觉得对他很是熟悉，就像是没见过面的亲人一般，觉得这剑会在冥冥中保护我。原来如此，风姑娘，如今思来，或许那柄剑真是你母亲的遗物。是啊，虽然已经没有人能告诉我真相，但我会一直把这柄剑带在身边，就当作是纪念今日之事好了。对了，虽然寒无沙已伏诛，他设下的邪阵仍在盘天岭上，咱们快去把它封除，以免造成更大危害。紫风姑娘，一切进行得如何？幸而有真印大师之助，我已将寒无沙设下的死府尸帐毁彻殆尽，盘天岭上妖气已除，一切应该已无大碍。风姑娘，你可以叫下山避难的弟子门人回来了。紫风姐姐，这几天真是有劳你了，若没有你的话，只怕师父留下的偌大基业都会在寒无沙的毒计下毁弃殆尽，那时我死了也没脸去见师父。这不过是举手之劳，风姑娘不用如此客气。不过由寒无沙夜袭一事却有诸多可疑之处，令我十分挂虑。紫风姑娘，寒无沙已然伏诛，不知尚有何不妥之处？这回寒无沙宁可拼到元神溃灭也不退走，大非寻常。听寒无沙最后的言语，显然剑邪这次遣他来是志在必得，想是他知道若败走回去也是死路一条，所以干脆和我们拼个死活。邪派之徒行事乖张，倒行逆施乃是常事，这倒不足为奇。但我以为此事并非如此简单，剑邪忽然谋我甚急，必定是他正在图谋什么极为要紧的大举，深恐我们坏了他的好事。
而他图谋的大事不会有别的，恐怕是……莫非是复活蚩尤？只怕正如殷少侠所料，凶星凌空，入主天宫，这是数十乃至数百年才有一次的机会。剑邪不愿错失此机，是以先下手为强，这也是在意料之中。既是如此，咱们也非得加快脚步，赶在他们前面先找到神剑才行。正是，吾……那个人言道，神剑封在地界的赤炼渊，咱们要找到神剑，就得下一趟幽冥地界。殷少侠，此行祸福难料，能否生还人间尚在未知。在启程前，我希望你自己再好好想想。紫风姑娘，这我心中早有觉悟。爹已经变成那个样子，我生求死剑都已无用，唯有取得神剑方能克制他的图谋。倘若爹真的让蚩尤复生，人间成了魔窟炼狱，我也不可能独活。你能明白这点，那是再好不过了。不过我身负引路之责，自会和你同赴地界，其余诸位就遵听随便，不愿同去者现在便可明言，此后分道扬镳，护其来日再见之时亦是感明在心，不知诸位以为如何？殷大哥，不管你上哪里，我自都与你同去。紫风姑娘，你说这话太不够意思，打架这等好事怎可少得了我上官远。上官老兄都这么说了，此行自是少不了俺这一份儿。当初贫僧是不请自来，如今自然也是奉陪到底。殷大哥，阻止剑邪复活蚩尤并非你一人之事，只要刀轮还能派上用场，我愿继续尽我这一份力。只要能为师父报仇，我当然也去。哼，所谓魔界炼狱我见得多了，就再回味一次也无妨。大家都要一起去，看来好像是如此。这样一来，想必路上就不会寂寞了。事不宜迟，咱们这就尽速动身吧。若依常伯伯之言，扶桑古墓底下藏有往地下的入口，那么咱们得往川中一趟。哦，就是扶桑。嗯，这浓重的阴气，我想就是这里没错。根据常伯伯所言，从这里下去就是通往地界的幽冥轨道。踏入地界，人鬼殊途，这一下去不知道还有没有机会回来。不过既然都到了这里，便无回头之理，我们走吧。哇，好暗呢。这可奇了，刚才这一路走来，四周虽暗，但总能看得到路，怎么走进了这里之后就伸手不见五指？咱们已经往下走了快一个时辰，想必已经深入地界，便在暗点也是合情合理。不，这里充满阴慑鬼力之气，四周皆是游魂散魄，莫非就是神隐前辈所说的幽冥轨道？殷公子，你念诵离火落运法，看能不能以离火珠之力转阴煞为幽火。嗯，我试试看。两仪归元，玄夜反真，有离落运，转阴一煞，聚幽化明，明火相生。嗯，这里果然就是幽冥轨道，由此再往下行便是地界入口。此地离地界只有一线之隔，诸多下不了幻海阴界的恶灵幽魂盘踞于此，正好被离火珠化为幽火照明引路。不过这里阴气太重，离火珠的至阳之气撑不了太久，咱们还是尽快通过为宜。不过对面好像有人来出营了，看来通过此地只怕要花点功夫。哇，好多尸鬼！这些尸鬼渴求生人的血肉已久，他们想必会毫不留情的攻来，大家要小心了。咱们快离开这里。
年轻人，若老身没有猜错的话，想必你就是阴剑侠吧。哎，这位婆婆，您认得晚辈？晚辈不记得曾与您见过面。是神隐那老头告诉我的。我想当时有资格持取神剑之人，神貌必定不凡，如今一见，果然不出我所料。前辈过奖了，晚辈只是个凡俗之人，未尝富贵，不得不妄求神剑天威。不用自谦，天运早有定数，你注定是这神剑之主。扯远了，老身乃神隐上人的旧识，法名太虚金仙。之前听神隐说你们向他请教地界入口之事，所以来此等待你们出现，希望能告诉你们另一个通往地界的入口。啊，那真是太好了，我们正在为此事伤脑筋。除了扶桑底下外，老身知道另一个地界入口位于天山以西群峰之中的天岩岭，那里本是终年喷火的火山，由于受到地界散发的阴寒之气冻凝，凝结的岩浆曾积为千仞峭壁，由那里可直下地界。前辈，您是说那入口位于群峰之中的火山天岩岭？晚辈修为浅薄，尚未修得仙家飞遁之术，却要怎样才能到那里？听神隐说，你们已得到仙界奇珍混元宝塔，你只要再炼一颗魂翔之玉，将它镶于剑柄，然后集御剑之气于剑，心中念诵魂翔心法，便可借混元宝塔之力化形成降魂玉光，自在飞行。此法甚是耗费精神，以你的修为只能撑上半炷香时分。不过若你从天山雪岭出发直行，应该来得及飞抵天岩岭。原来如此，但此法只能让晚辈一人化光飞翔，晚辈的伙伴们可就无法同行了。前辈于此可能指点一二。你设法寻得一颗两仪玄石，此物具有藏纳万物之性，你把它和紫韵金玉炼化成太初华经，再与天河朱砂共炼，便可炼成真龙净玉。此玉能将生人缩化收纳，有如缸中金鱼一般，只要让你的伙伴们立于三步之内念诵缩形化法之咒，即可把他们收入狱中。你身怀紫玉飞到天岩岭后，逆诵法咒便可让他们回复原状。没想到世间竟有此条仙招妙法，前辈今日所教真是叫晚辈大开眼界。其实从扶桑下地界也是条路，如此大费周章原非必要，然而老身经过几番推算，结果都是由天岩岭入地界为吉。但莫忘记，成事一切在你，哪条路还是由你自己决定。晚辈明白。凶心好赢渐生，黄道无光，蚩尤复活的时机已尽，神隐正联络各名门正派联手御敌，应妖气而生的妖魔小众不成问题，但若蚩尤果真复活，那便是众生灭绝之时，人间现世能否持续，一切全看你们了。事不宜迟，快走吧。是，晚辈自当尽力而为，告辞。从这里确实可以看到远方火山冒出的浓烟，我想前辈所说的雪山之巅应该就是这里。如今一切已准备妥当，也差不多是出发的时候了，
殷大哥，魂翔之玉和真龙镜玉都准备好了吗？嗯，现下万事皆备，就剩真龙镜玉的效用还没试过，不知那缩形之咒是否管用。我想那位前辈所知博瀚，既然咱们都练出了真龙镜玉，想必那缩形之咒不会假。好，请大家闭目凝神，抱虚守元，我开始念诵缩形之咒。化体移形皆为真龙妙相，吐纳乾坤，宝内别有洞天。收。缩形之咒果真有用。好，接着是魂翔玉光法。气发乎剑，脱称五体，阴阳交息，两元玉替。起。剑脱称五体，阴阳交息，两元玉替。起。大伙儿没事吧？在真龙境域内感觉如何？哇，真是有趣极了，域内别有天地，四壁透明，就如水晶宫一般。只可惜殷大哥放在衣袋内，不然在飞行时朝外看去，想必是更加有趣。呵呵，这还不算什么，等咱们真的到了地界，想必到处都能让你们大开眼界。不过此地岩浆四布，灼热逼人，并不适合久留，咱们还是赶快觅路下去为宜。南方不远处有一大坑，看来深不见底，神隐前辈所言之处应该就是那里不会错。不过这火山口虽然如此炎热，却也有不少妖魔生息于此。既然咱们不能在此地久留，那便别无他法，只有强闯意图了。嗯，不过此地的妖物嗜热好炎，特性与寻常妖魔大异，大伙可得多留神些。管他那么多的，看看就知道，走吧。远在天边，近在眼前，我倒是地界的入口，原就是一个普普通通的大洞。待会儿大伙就从洞口逐一用绳索掉下洞底，先由三个人下去探看状况，如果没有妖魔出没的话，就摇晃绳索为训，顶上的人再全部下去。各位以为如何？此计不错，仙羽老兄、真印大师，就咱们三个打头阵了，都下来吧。这里的景象又与之前大大不同。不愧是地界幽都，不论风土景色都与地上大异其趣。俺拜血锁链之赐，活了这么多年，还是第一次见到如此不可思议的光景。贫僧也有同感，修罗鬼界果然是真有其事，然而如今亲眼目睹，却又觉得如真似幻，仿佛是自己在做一场大梦一般。名幽玄幻，地界四海，这原非生人所应见的景象。咱们靠着混元宝塔强闯，此举虽是大为天道株礼，但也是出于不得已。咱们师出有名，就算诸神众仙说咱们的不是，也管不了那许多了。不过我说子枫大姐，这里全是峭壁断崖，虽然看来壮观雄伟，但咱们总不是来赏景称奇的吧？自然不是。各位可有看到远方那石阵与发光的金盘？那石阵的排列似与风有蚩尤右脚的荒石冢类似，但不知那水晶明镜是……那是前往地界核心玄海的天境法阵，在那里施用一顿之法，便可把站在天境上的大伙都送到幻海的三荒明园。古籍所在，赤炼渊就位于三荒明园的某处。啊，我也听过三荒之源，听说那里冰火共济，世上炽热与炽寒的一所奇景，莫非神剑就藏在那里？
正是。不过这天境法阵亦能聚敛灵气，向来是群妖所好之处。咱们要使用法阵，得先打发了盘踞于此的众多妖魔才行。聚法阵，受此阵保护，妖物都刀枪不入。怎么办？那尸魔鬼道就是施法者，只有把他击倒，法阵才会消弭。大家替我开路，我去捉那尸魔。大伙都站定了吗？我这就开始施一顿之法。仙道御法神仪，无相八方，流转魂躯同生，光舞腾挪。天桥，又有一波新的妖怪进犯，大家警戒。岩桥处还有一段距离，大家坚持。自从过了天境法阵之后，所见的景致与之前又自不同。等等，莫非眼前这深不见底的黑雾之海，就是那分隔万物生死两界的幻海？是的，此地就是幽都四海之一的幻海，也是四海之中最为广大的。越过那层浓雾，就是生人所不可亵近的死界。伫立在幻海正中的是支撑地界的支柱环神九山，也就是幽都诸民所居之处，三荒名园、七刃岩窟等各地则围绕着它。这岩桥是通往三荒名园唯一之道。根据古籍的记载，万岩源头的熔岩之海赤炼渊就位在那里。那我们走吧，别让剑圣前辈在赤炼渊等得不耐烦了。风姑娘，等等！好痛啊，痛，头好痛。风姑娘，你怎么了？不要，有什么像是要钻进我头里面啊。殷公子小心，风姑娘的身上萦绕着很强的妖气。什么？师父，是您吗？这是怎么回事？灵山前辈应该已经仙逝了呀。莫非是灵山前辈的鬼魂？不，这是邪派的化形幻法，和以前寒乌沙化身成方云的幻术如出一辙。贫僧以为这八成是四邪之一伪装的。乖孩儿，师父来接你了，来，过来师父身边，让我好好瞧瞧你。师父，我这就过去。风姑娘，不要去，那不是灵山前辈。师父，我好想您。风姑娘，月儿，你醒醒啊！孩儿，来得好！诸神，原来是你！你想对月儿怎样？这姑娘对我们另有用处，我先借她一用了，来日再行奉还。月儿，月儿，可恶！看来对方在此早有布置，劫走风姑娘乃是预谋。可是，他们为何要劫走风姑娘？这个，就让本座来解释吧。爹，
是您，把月儿还我。平儿，看来你对那小姑娘颇有情意啊。你放心，我只是借她一用。这个媳妇儿你挑得不错，我会尽力保她寸发无伤的。我不相信你。既然你这么不放心，本座就告诉你原因好了。那姑娘的身上留有妖魔的血脉，具有吸引邪灵妖力平身之能。你们回破魂经之时放出的蚩尤天魂，并非回到天地之间，而是直接平附在他身上。由此可知，他体质非常接近魔。本座本也不相信，但刚才诸神施展邪魂供应，他身上的蚩尤天魂即刻有了反应。你也瞧见，他忽然头痛欲裂，机智晕厥。他身上的邪魂供应如此之强，应是蚩尤天魂。就算真是如此，那又与他何干？要让蚩尤真正复活，天地双魂丰硕两角缺一不可。既然天魂在这姑娘体内，那就得将她逼出来。由于分魂之法极为耗时费力，须得另觅合适场合，所以先向你借她一用。剑邪，你该知道分魂之法极是艰险，倘若一有闪失，势必危及风姑娘的性命。未成大事，牺牲本就在所难免。这个姑娘筋骨虽佳，但若她熬不过这一关，那也是她注定与平儿无缘，无需难过。且四邪奇思之辈到处设下阴毒的法阵，用无辜百姓和月儿的性命来换取蚩尤复活。你也知道，魔神蚩尤复活之后，先是顿成焦土炼狱。但您一点也不在乎，人命在您的眼中算什么？我不认您这样的父亲。复活蚩尤是本座策划多年的大计，胆敢妨碍的全都得死。平儿，本座是看在你的份上才让你们活到现在，不过就到此为止了。我这爹你认也好，不认也好，但别以为本座舍不得杀你。你死了之后一样会在灵雀池转生为魔人，本座只是不愿父子相残，你明白吗？若你再这样一意孤行下去，孩儿别无他途，也只有冒忤逆不孝之名，在战场上以死相见罢了。哼，以死相见，这也由得你。不过此刻本座无暇和你纠缠，先试试你们过不过得了这桥吧。平儿，有机会我们下回见了。殷公子，现在担心风姑娘也没用，还是静心沉气，先过了眼前的难关再说。尹老弟，打起精神来，等宰了这些兔崽子之后，咱们再一起去救风姑娘。总算可以歇一口气了，大家趁这个空档去救风姑娘吧。不，目前我们并不清楚风姑娘的真正下落。我以为我们应先前往赤炼渊，获得九夷天尊剑方有胜算。